因为我姓车嘛，所以同学之间给我起的，小的时候起的外号，这车上面的零件都是我的外号。每次同学叫我的外号的时候，真的就是生气极了，什么车轱辘、车铃、车闸、车锁的，都是我的外号。这是我小的时候最苦恼的事儿，因为我觉得我这个姓儿实在是太容易被人起外号了。但是长大了以后，倒是觉得名字挺特别的。